哇，你一咬它就可以直接在你的嘴巴里面融化掉。现在来到潮州的这个西马路这里，西马路这里感觉那个人比较多，气氛也比较好。你看周边很多都是这种比较矮的屋子，2层楼高左右吧。然后旁边卖了很多吃的店，你看这间，感觉这间也是很像很多人在吃的。第301，我们来试一下这个。OK， 刚才经过这家店，一看就看到哇，真的很多人在排队。我们就看了一下，原来他们在卖这个鹅肉。我这样咬，我还没吃，我已经懂它已经是很嫩了。可是我们来试试看它的味道如何啊？哇，这个比昨天的好吃很多。我觉得你可以把它想象成是鸭肉，可是是一个很软的鸭肉，就是你一咬下去，可能你不需要出很多力，你一咬它就可以直接在你的嘴巴里面融化掉。我觉得这个不错，尤其它的这个腌制也是腌制到很好。我觉得昨天我吃的有一点咸，但是今天的它不会太咸，但是它的味道很香。你看它的皮是有一点肥的，可是虽然它是肥，它的皮是那个很香很香的。它的皮比它的肉更香，非常的入味，又带甜又带咸又带一种乌妈咪啊！哇，它的皮真的很好。OK， 我通常是很少吃这种比较肥的皮或者肥肉的人啊。可是我这个一吃到这个，我觉得真的是很好吃，它的皮，哇，很秀啊！如果你有来这里，我觉得值得吃这个。即使你是比较健康的人，我也是觉得你应该吃它的皮，虽然也是很肥，可是真的是很香它的皮。OK， 嘿，我要专心吃了，拜拜。